要小心颈动脉剥离导致中风。有一名36岁的周先生日前感冒，想把痰咳出来，没有想到突然间头晕无力，站不起来。就医之后发现右侧内颈动脉剥离，造成了梗塞性中风，紧急手术之后保住了一命。而医生也提醒大家，如果因为剧烈动作之后出现了头晕无力的情况，要赶紧就医。拼命咳，使劲咳，回想感冒时想把痰咳出来，想不到却因此咳到颈动脉剥离，导致脑中风。咳到有点要呕吐的状况，感觉到单侧无力的那种恐慌跟惊吓。36岁周先生健康状况一直很好，没想到感冒咳嗽咳出大问题，头晕无力，吓到赶紧就医，才发现右侧内颈动脉剥离，血流撑开剥裂的血管内膜，造成了阻塞，而淤积的血液形成血栓，更流向脑部，造成了梗塞性脑中风。这个血不上去，我们这个脑袋如果1分钟没有那个营养的供应，就会死200万的细胞。看你有多少个200万的细胞可以死，这样。幸好手术后免除瘫痪危机。有别于上了年纪，血管硬化导致脑中风，年轻族群一旦有脑中风症状，60%都是因为颈动脉剥离。除了体质导致血管脆弱，头颈部按摩、剧烈甩动身体，甚至打喷嚏、咳嗽，都要小心颈动脉剥离的风险。提醒，要是出现头晕无力的情形，可要特别当心，尽快就医。记者谢荣干新北市采访报道。